在上集我们介绍了身体活动的定义和重要性，这次我们要依据 FITT 原则提出有关身体活动的建议。什么是 FITT 原则呢？ F 身体活动频率 frequency， 身体活动频率一般以周为单位，合计从事身体活动次数。如活动频率为3，即表示每周从事身体活动3次。I 身体活动强度 intensity， 活动强度一般以代谢当量评估，单位是 MET， 一 MET 被定义为每公斤体重每小时消耗1大卡的热量，等同于每公斤体重每分钟 3.5 毫升的耗氧量。依据消耗的代谢当量，可分为静态、轻度费力、中等费力、费力4种等级。我们建议健康成年人每周至少累积150分钟中等费力身体活动，或是75分钟费力身体活动为佳。至于要如何评估身体活动强度以进行管理呢？最简易的方法为说话测试，透过运动当下心跳率和呼吸逐渐增加时，以说话的吃力程度来区分运动强度等级。其他还有心率储量评估，指个体每分钟安静心跳到最大心跳之间的心跳弹性数来做依据。还有自觉费力程度量表，从6至20的区间选出最符合个人现在费力程度的数字。不同的评估方式都各有优点，可依对象的身体状况和健康条件使用。T 身体活动时间 time， 身体活动时间是指开始身体活动后所持续的时间，分为单次完成及分段累积2种方式，其中分段必须持续10分钟以上才列入计算。T 身体活动类型 type， 身体活动依照其目的性，类型可分为可增加心肺功能且消耗较多热量的有氧势能活动，让肌肉承受较多压力的肌力强化活动，刺激骨骼生长，增加骨质密度的骨骼强化活动，增加关节、骨骼和肌肉活动范围的柔软度活动，以及强化身体协调性的平衡促进活动等类型。以上是有关身体活动常见的几个依循项目。本质上，健康目标是个别化的，除了考虑个人兴趣、经济、环境条件，再根据个人健康状况，设定适切且可达成的体能目标，并依目标择定身体活动或运动类型，才是适当、有效、有安全的方法哦。